一部电影，一个故事，这里是凤梨电影说，请你听我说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看完不敢上厕所的动画。因母亲工作调动的原因，17岁男孩小金和弟弟皮孩随着母亲来到了一座幽静的小镇居住。虽然离开了朋友们，小镇生活也有些枯燥。好在邻居的女孩小漂亮，性感有魅力，才让小金烦躁的心稍显平静。这天，兄弟俩在家里打闹时，无意间在杂货间发现一个神秘的洞穴。这个洞穴幽深黑暗，深不见底，甚至丢东西进去都没有任何回声。就在兄弟俩研究洞穴时，小漂亮也走了进来，看到了这个无底洞。小狗不停地冲着洞穴底部狂吠，这显然不是个好的预兆。不出所料，3个小年轻的噩梦就这样开始了。这个神秘洞穴，谁向里边看，洞穴就可以看到他害怕什么，然后在现实世界中重现他害怕的事情，但只要消除自己心中的恐惧，他们就会消失。这天，小漂亮在公共洗手间上厕所时，突然听见了隔间有人在哭泣。小漂亮上前问话，但是却没人回答，于是低头查看，结果却看见了诡异的一幕：一个穿着一只鞋的小女孩站在那里，还在不断滴着血。这时灯光突然熄灭，小漂亮撒腿就跑，但是门却被锁死，而厕所里的小女孩也从黑暗中走了出来，缓缓地向她靠近。就在小漂亮即将崩溃时，一个发带女孩推开门走了进来，灯亮了，小女孩也消失不见了。而皮孩则害怕一个小丑玩偶，当他在床上看到时，还以为是哥哥的恶作剧，他把小丑扔了出去。但是晚上却又一次看见了小丑，而且小丑还冲他眨眼睛，这个把他吓得不轻。逃走后，皮孩向哥哥说着自己的经历，但是哥哥并不相信，但还是带弟弟前去查看。结果两人却发现了一个小女孩，当两人追上去时，小女孩却消失了。小漂亮闻讯赶来，结果却看见女孩跳进了地窖。晚上，小女孩又一次找到了小漂亮。小漂亮想起来，这是自己小时候意外去世的同伴，当时自己本可以救她，但是却因为恐惧一直在哭。小漂亮鼓起勇气爬上了高架，解决了自己内心的恐惧，而皮孩也把小丑顺利消灭，但是却被扭曲的父亲带走。父亲是小金心中最恐惧的存在。小时候，父亲总是酗酒，之后就冲他发泄。但是为了救弟弟，小金还是义无反顾地走进了地窖，顺利解决了自己的恶魔爸爸。不过，这场噩梦真的会这么轻易结束吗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反正咱们今天的故事是结束了。影片片名《神秘洞穴》，你内心最害怕的东西是什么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回复。偷偷说一句，我最害怕的就是成为首富，就是不知道这洞穴哪里可以找到了。哈哈，话不多说，我们下次再见喽。